兄弟们，今天分享的又是个大家伙。嘿，我是 Neo， 今天来玩这款放大合金战损涂装版骑士威，原型是官方变武 V 级，从原本17厘米的高度放大到了30厘米，而且还做了一些改进。首先，头雕直接把官方 L 级的变脸玩法给搬了过来，小臂填补了原版的空洞，手部不仅增加了横转关节，还改成了半可动设计，原版后被碍眼的偷胶也都给填补上了。此外，小腿的飞翼以及整个脚掌都改成了合金部件，四肢更是增加了大量的齿轮关节，给把玩手感带来了不小的提升。配件方面又把官方 L 级的火焰特效键给搬来了，可惜跟老 V 臂炮的炮口不是很匹配，还是在载具模式的作用更大一些。这把战斧本来没啥好说的，结果又附送了一把全金属的，这大铁坨拿在手里还蛮有分量的，小朋友可不要随便拿在手里挥舞哦。接下来就是大开大合的变形过程啦。加上机尾的喷射特效键，骑士威的赛星战机总长足足有半米多了，这尺寸也是相当夸张了。侧面来看，赛星战机的厚度也保持得非常不错，如今看来依然是非常优秀的设计。以上就是本期全部内容了，我是 Neo 叔叔，咱们下个视频再见啦。